爸爸一定要会的。5道经典家常菜，学会全家夸你是大厨。第1道，除了大鱼大肉，是不是还要加上这样一道菜？既好看又好吃，2毛钱的豆皮，加点自己喜欢吃的各种蔬菜，随意搭配，像这样给它卷起来，斜刀切成小段，摆成一个花开富贵的造型。切好的肉丝加料酒、蛋清，少许生抽和淀粉，抓匀腌制5分钟，最后加点食用油，锁住水分，油热倒入肉丝，快速煸炒，炒至变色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，2勺甜面酱，1勺白糖，翻炒几下，倒入肉丝翻炒，使酱汁均匀裹满肉丝，撒上白芝麻，放在盘子中间就可以上桌了。学会了这道菜，过年又可以给家人露一手。第2道，以后你家要是买豆腐了，就跟我这样做，外酥里嫩，比肉都好吃。做法比煮泡面还要简单。首先把比我还老的豆腐拿你的左手给它抓得稀巴烂，打入2个鸡蛋，再放葱姜末、盐和鸡精、13香、胡萝卜、火腿、香菜，半勺生抽，1勺面包糠，多放点面粉，使出你浑身的力气，把它搅匀，用右手挤出丸子，油温4成热下入锅里，炸至这种金黄色即可捞出。豆腐丸子这样做，如果不好吃，你就拿着豆腐来我家找我。第3道，我是万万没有想到，蒜苔这样做居然这么开胃，米饭都多吃了3大碗。首先把蒜切成嘴巴大小，水开和小菇一起下锅，煮至断生，捞出备用。另起锅放入5毛的瘦肉炒熟，炒出香味，姜末小米辣，然后倒入蒜苔，1勺生抽，好油，盐和鸡精，最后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学会了你也试试吧。第4道，就这个鱼香肉丝，想吃也不要再去饭店了。今天我就把好吃的家常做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里脊肉改刀切成丝，胡椒粉，少许料酒，生抽，1个蛋清，最后加1勺淀粉，这样腌制的肉丝炒出来又滑又嫩。再放1勺食用油锁住水分。接下来我们再调一碗好吃的鱼香汁，加入屏幕中的这些配料，这个才是鱼香肉丝好吃的关键。还可以炒鱼香茄子，都特别好吃。锅中油热，先把肉丝下锅滑散滑熟，锅留底油，葱蒜末炒出香味，1勺豆瓣酱炒出红油，放胡萝卜、诺尔斯番炒至断生，倒入肉丝、鱼香汁，加青红椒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鱼香肉丝太香太好吃了，你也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你们买来的豆腐泡都怎么吃呢？今天教大家这个做法，配上大米饭简直绝了。2块钱的豆泡，从中间剪个口子，切记凉油下肉末炒至变色，蒜末小米辣，生抽、老抽、好油、白糖，加1碗清水，水开再下油豆泡，汤汁吸收进去之后，再淋1圈水淀粉，最后撒一把芹菜段，大火翻炒出锅即可。一口咬下去满口爆汁，喜欢的收藏，